好，谢谢王警官、副主席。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中华人民共和国驻多伦多副总领事陈洪波先生上台致辞。王警官、副主席，各位侨胞、各位朋友，大家晚上好。再过两天啊，我们即将迎来中华人民共和国75周年的华诞。今晚我非常高兴出席由华联总会组织的庆祝活动。在此啊，我仅代表中国驻多伦多总领馆向在座的各位侨胞，同时通过你们向领区所有长期关心支持祖国主席国经济建设发展的侨胞致以竭的问候。同时啊，也感谢华联总会为今天的活动做出的周到细致的安排。我相信大家刚才和我一样在开场这个短片中啊，大概看到了我们新中国成立75年来的这个走过的不平凡的历程。75年来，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取得了历史性的成就。中国的经济、科技、国防、教育、民生，各领域的实力不断的提升，国际地位和国际影响也在不断的提升。当然，我们也战胜了许多的困难和挑战，包括近期的这个新冠疫情的，我们也面临着无比辉煌的前景。中国现在我们说中国是特色社会主义已经进入了新时代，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进入了不可逆转的历史性阶段。我们知道在这个过程中，中国各个领域取得的这个成就，华人、华侨、华人功不可没。在这个新时代，我们这个中国的高质量发展和高水平的开放取得的这个长足的进展，华侨华人不可或缺。当前中国正在坚定不移的推进以中国式现代化推进的强国建设和民族复兴的伟大征程。在这我大家可能都比较关注前不久这个中国共产党20届三中全会的召开。这次会议也是对于中国和世界发展都非常具有重大的意义，同时对于广大的海外华侨华人也可以说提供了我们自身发展的更多的新的机遇。我们知道作为这个联系中国和世界各国这个交往沟通的桥梁和纽带，海外的华人华侨在中国可以说就是中国式现代化建设的积极的参与者、建设者和推动者，在这个过程当中发挥的不可替代的特殊的作用。所以我也是希望这个领区的所有的侨胞抓住历史的机遇，用好联通中加的这种优势，不断的为积极的参与、更广泛的参与中国的中国式现代化建设的发展。我们知道这个当前中加关系实际上面临的一些困难和挑战，改善中加关系也需要领区各位侨胞、各位侨团组织的共同的这个关心、共同的努力。所以我也是希望这个华联总会和领区的所有的侨团组织继续一如既往的扎根当地，在这个建设当地、服务当地的同时，发挥各自领域的优势，为这个讲好中加友好合作的故事，释放更多的积极的正能量，
为中加关系的这个不断发展贡献力量。因为我们知道，我始终相信，友好合作、互利共赢是中加关系人心所向、大势所趋。不会因为任何人、任何势力的影响来阻挡这种历史的潮流。今年呢，也是我们总领馆建馆40周年。长期以来，我们这个中国外交，外交为民是我们宗旨所在。为我们领区所有的侨胞，这个保护或者说这个维护合法的权益，维护我们的安全和发展的利益，是我们的职责所在。今后我也是相信，我们总领馆也会一如既往的，为广大的侨胞提供及时周到、高效的这个领事保护、领事协助和各项的服务。最后呢，我也是在这里再次祝愿各位这身体健康、阖家欢乐，谢谢大家。Thanks, Deputy Consul General Mr. Humble.